以此视频为证，我老公在家只要愿意辅导孩子作业，我都可以把他当大爷供起来，不管是在老家还是在市里，只要不让我辅导功课，我愿意把我老公供起来。我现在就给他做饭。这个就是我家重男轻女爸妈给我带的菜，连我喜欢的栀子花都给我摘了，还有小葱。给你们看看，冰箱已经塞满了，多恐怖啊！我的大密封袋都用完了，下面只有这个小号的了。然后我就用保鲜袋全部装在冰箱里面。你们现在去吗？现在去吧，我还要刷小龙虾呢。加油，放好了给你们打电话啊。他们父子俩去图书馆看书去了，我在家做饭。这家种的米线好嫩，还剩了几个咸鹌鹑蛋，还有一个松花蛋。我来做一个上汤米线，再做个韭菜炒鸡蛋。我习惯先把菜都配好，然后再一个一个慢慢做，干活没那么快，但是活干完了之后，其实卫生也收干净了。我平时都是在我厨房里面拍好人家的小龙虾调料，回来做小龙虾的。但是上次的吃完了，这次买的还没到。今天打算烧一个家常口味的小龙虾，先来打一圈蒜泥。这是刚入手的小电动搅拌机，我好喜欢一切可可爱爱的这种厨房电器。差不多了。今天婆婆给我带了1桶加米新榨的菜籽油，就我自己感觉用菜籽油烧鱼虾更好吃。小龙虾稍微炸了一下之后，加入蒜米煸香。这里应该有3斤多小龙虾。调味就特别家常，放了一点生抽、老抽、盐和白糖。起锅的时候放了一点松鲜鲜，淋了一点醋。小龙虾放在旁边煮，这边先把米线给焯一下水。松花蛋我直接用手给它捏碎了，跟咸鹌鹑蛋一起煸香。这咸鹌鹑蛋它虽然小，但是个个牛油。我放的是烧开过的温水，煮开了之后就加入一点盐和松鲜鲜调味就可以了。最后再来加一个韭菜炒鸡蛋，这个之前我已经放过盐和松鲜鲜调过味了。我爸妈给我带了很多韭菜，准备过年天包一个饺子。小龙虾也烧好了，可以开饭了。回来吃饭了。今天的饭有点晚了，估计父子俩都饿了。饿了吧？还买西瓜啦？对的。赶紧吃饭。小龙虾。今天的小龙虾，萌萌真的吃了好多。味道怎么样？好吃。买的小龙虾调料还没到。你这种说法就很家常味了，好吃的。招情商。很清爽。果然很清楚。